Hello， 大家好，您现在收看到的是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接下来我们就赶快认识一下今天强大的情感疗愈团。Hello， 我是赵鹏，好的爱就是要无限畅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瑞，努力做大家的爱情保安。大家好，我是莎娜。女生呢可以偶尔依赖，但是不能完全依靠。大家好，我是雷鸣，中国广电192就要爱，一人一个靓号，谈恋爱方便。大家好，我是影视演员白庆玲。这个世上没有完美的人，只有人愿意相信你是完美的人，而你也愿意用一生的坚守和忠诚来不负他的相信。接下来呢，就让我们赶快掌声有请今天来到现场求助的3对嘉宾，欢迎他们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，刘先生39岁，来自吉林，刚金工；裘女士37岁，来自吉林，全职妈妈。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觉得对方身上的问题是什么？他就像个大爷一样，回来把家里当成旅馆，什么也不干，然后还指手画脚。他特别独断专行，而且还不知足，总和我父母吵架。请给你们的婚姻打个分，并说出理由。也就70分吧。我认为幸福的婚姻应该是互相体谅，轮流低头，彼此珍惜。毕竟之前我们离过2次，我不想再轻易的放手了。也就50分吧。16年丧偶式的婚姻，聚少离多的，我现在真的撑不下去了。刚才这个小片信息量挺大的，给你们的婚姻打分，女士是50分，男士是70分，并且男士说到了一个信息点，说你们结婚16年，离了2次。啊，是。那就讲讲吧，为啥这16年婚姻都已经分开2次了，又继续到现在了？是因为跟公婆的一点矛盾。我在坐月子的时候，他不给我带宝嘛，然后也不伺候我月子。当时的时候他比较爱玩嘛，然后天天就是说的早上都出去玩，中午12点多才回来。孩子的尿布呀、屋里的卫生啊什么的都是我自己一个人做，然后跟我婆婆不爱跟他说话，然后我婆婆就给他打电话嘛。就是说的，你看，哎，你看那个你媳妇啊，在家跟我一句话都没有啊，这什么态度啊？然后他那边也不问我是什么原因，对吧？他直接就给我打电话，他说你什么意思呀？跟我妈一句话你都不说啊？你跟他说句话你能怎么样啊？然后我当时就挺生气的，我当时因为孩子小嘛，也就那么地过去了。过去之后，后来又怀2胎嘛，我们家那大宝就是当时就是说生病嘛，发烧。我白天带着他去打针，然后晚上的时候回来，我还一宿一宿的抱着他，因为他闹嘛。然后他妈天天出去打麻将，天天出去打麻将。然后这事我就跟他说了之后，他就跟我吵，我婆婆也跟我吵。当时我就觉得挺心灰意冷的，然后我就是说跟他俩就是说的那个分了。那怎么又复婚了呢？当时我母亲也劝我，然后看着我们家宝宝也挺可怜的，觉得就是你看这么小，如果我们2个分开了，孩子怎么办呀？然后就这样，我也就是心软了，然后就原谅他了，就跟他俩又复合了，又复婚了。啊，对。又过了多少年？发生了什么事儿？又离了？也是还是因为他跟他母亲那点矛盾，又复了之后也4年吧。4年啊，对，又离了。啊，对。离了多长时间又复的？这次离的时间比较长一点，离了得有5、6年那样才复。那今天你们俩来这儿是怎么着？是又要离了是吗？我今天来这块呢，主要是因为结婚有16年了吧，一直就是属于那种聚少离多、丧偶式的这种婚姻。所以说现在随着我们家那个孩子长大了嘛，有点叛逆，我觉得我一个人在家我真的有点撑不住了，所以说我就是跟他多次沟通，我想让他换一份工作，回来就是说跟我一起说能那个教育孩子，陪伴一下孩子。这16年你们都是异地吗？对，就是他1年基本上很少回来。那先生您怎么想的呀？您不想改变吗？我曾经想过，但是我想给他和孩子更好一点的生活环境或者那个条件吧。如果在家这边相对来讲工资不是那么高。他一直都是这样，你看见了吗？就是我多次跟他沟通，他都是这个态度。在他这个思想里边，就是能够让你们稳定就已经很好了。我不想去冒那个险，我不想去创业，然后我不想换另一份工作，因为我换这份工作了，我每个月只能说的挣几千块钱，我维持不了你们的这样的生活。我想问一下，妻子，你这么多年是一直没有工作吗？我之前就是说到这块吧，我之前就是说的跟他俩在那个工地干了2年。因为那个时候是什么情况呢？我也希望说自己的孩子能够有一个好的学风，对吧？然后我就跟他商量，我说那个我跟你出去干2年活吧，我说咱们到街里买一个那个学区房，咱们是找一个好点的学校，让孩子上个好点的学校。
然后跟他商量之后吧，他就真跟他妈商量了，说的那个妈呀，你那个回来给我看2年孩子，我媳妇跟我出去干2年，完了说那买个学区房，这不他妈就回来了吗？他妈回来看2年之后，我们赚了点钱回来，首付买了个学区房。然后吧，我就想着，我说那你跟你妈再商量商量，我说再看2年，我跟你再干2年，把这回来把这尾款全还上了。跟他妈说完了之后吧，我答应的挺好的。等到我们改工地干活正干活呢，就打电话就不行了。然后我就说的，你回家跟你妈好好再商量商量，毕竟说你看你就你们一个儿子，对不对？你说你这么瘦也应该心疼你。完了我说你回家问问到底咋回事。我承认在这件事是我的错。作为儿子和丈夫，我没调节好他们之间的关系，一边是妈，一边是自己的媳妇儿，然后我感觉我等于你没说，我没有说。他现在站这个感觉态度挺好了，我跟你说，这么多年了，就因为他妈这个问题，给我俩闹了这么多年，就因为我过年过节的不跟他回家了。你过年过节不跟他回他爸妈家吗？以前的时候我确实跟他回家，我在家的时候也跟他们在一起住，就是因为我后期因为他嘛，因为他自己说到没做到，我跟他母亲发生了就是说挺深的矛盾。你说来说去你就是势力，你看你的朋友闺蜜都买楼了，咱家的3间新房你不住，你非得要整的压力这么大，你非得买这种学区房，然后你还给孩子办各种各样的补习班，你说我挣这钱所剩无几，根本就维持不了这种开销，然后你还让我创业改行，我创业我失败了，我拿什么来维持现在这样的生活？你想过吗？女生你是想让男生回来，然后在你们家这儿创个业是吗？对，因为他妹妹自己就是本身自己创业的，他妹妹就是做那个怎么家里边那个木门，你知道吧？他妹妹是做木门的，而且这么多年以来人家做的挺好，就这几年就好几年了，人家说想带着他做，你知道吧？他都不做，他妹妹能给他资源，然后就是说能给他整一下那个店啊、店面什么的，能帮助他，那他都不干，就是我们好商量歹商量的，然后他就坚持了1个月，就学了1个月。1个月之后自己就放弃了，他就是不想改变现在这种生活的现状，对吧？对。其他的呢？你们一直在异地的这个过程当中，那你们2个人聚少离多，其实在一起的生活琐事就没有那么多了。生活琐事也不少，电话里都能吵一架，你知道吧？比如说呢，他打电话我没听见了啊，你就这晚接一会儿电话，他都认为你在家干嘛呢？啊，我打了这么长时间电话你都不接，你干啥呀你啊？你不知道我在外边我一天有多忙吗？还得想着我给你打个电话啊，你都不带主动给我打个电话的，就这样。那这他不是也是证明着他惦记着你吗？对吧？我认为我在他这就是一个可有可无的影子。我是农民工嘛，我在外边起早贪黑的干活，然后我偶尔回家的时候也没有一顿热饭，跟他也没有沟通交流，他也不跟我说那些，也不去关心我干活累不累啊，或者怎么样，从来没有过。我怎么不关心你了呀？我什么时候不关心你了呢？我没有体会到。你没体会到我关心，我就体会到你关心了。我跟你说，就他这样式的，挣那点钱就回来就跟那个大爷似的，你知道吧？就什么都不管，对我没有沟通，没有陪伴，对我也就不说了，对孩子甚至也是一样的，没有就说的陪孩子说说话呀，带着孩子去玩一玩啊，跟孩子多交流一下哈，没有。人家回到家里边，除了刷手机，我就是睡觉。孩子补课这块儿，我给他报的比较多一点，然后他这不是觉得他自己压力大了吗？挣这个钱已经供不上家里花了，然后他就想着不让孩子补这个课。补课学习成绩不上反下，而且孩子还那么累，那你说与其这样，还不如让孩子轻松一点。不补课呢，然后咱们压力也不至于这么大。那你为什么不想一想你自己改一个行业呢？你自己努力一点，你奋斗一点，你不要选择这么安逸。你现在说来说去不就是嫌弃我挣钱少没有能力吗？那你想想，如果你当时听我的劝，你有点上进心，对不对？你改变一下咱们现状，那孩子至于都到现在这种地步吗？那咱们2个婚姻能到这种地步，对不对啊？现在是花销比较大了，你怎么不想想是因为你自己挣的少呢？你身为一个男人，咱们是这样，我要不打断，您得这么数落他多久？我用的词是数落。是我们反正也吵了这么多年了，说实话。这个就得跟电视机前的观众说一下了，说找一什么样的人结婚。如果你决定跟一个人结婚，你一定要衡量，他在和你的恋爱关系当中，他是建设性更强，还是抱怨更多。如果一个人只提要求、只抱怨而没有建设性，这个时候你考虑跟他结婚，谨慎。您在您的婚姻里建设的多，还是抱怨的多？我也没对他那么多抱怨呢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还不多。然后就是你不让你丈夫说话，其实刚才你丈夫想说，你给他打电话他不接，你后面有话也没啥，就是有点不放心。
他在一些小程序上，就是直播的时候，有一个人感觉他说的，我感觉就特别暧昧，然后我就问他了，我给他打电话，我说你们两个什么关系？为什么他能管你叫的这么亲密，叫丫头？我说我都没有叫过。叫他什么？丫头。叫了就丫头，人也没叫别的吧，没有别的称呼吧，人家没叫什么亲爱的、烂糟的这些话吧。但是在我知道的情况下，我不知道的时候呢，那除了叫丫头，还有别的事儿让你不放心吗？上次他过生日，我在外地干活，然后有一个男的要送他99朵玫瑰花。不是，是原来的我一个同事，就是关系是挺好的，就是没啥事的时候说也平时也联系一点，但也不总联系。他开玩笑说的，那球姐啊，你到过生日的时候我送你99朵玫瑰花。然后我也是半开玩笑半气他的状态，你知道吧？我就跟他说了，我说你看看，别以为那个没有人送我玫瑰花啊。我说因为我们同事都说了，那个我那个过生日时候送我那99的玫瑰花。那玫瑰花代表什么？你不知道吗？但是我就是这么开玩笑，这么一气他这么一说，你知道吗？人家也没送。再说送了我也不可能收啊，对不对？我这不就为了气他吗？然后过去这么长时间了，这件事是不是也有快2年了？哎，就揪着这个玫瑰花不放了，你说？这个属于斗气儿斗出来的真气儿，真斗出气儿来了。真也没真送，对吧？他也没有真要。你俩今天来到我们爱情保卫战的诉求是什么？我希望他以后无论做什么事情都不要那么独断专行，应该是共同2个人来商量去做，让我感觉到家的温暖。他怎么做能让您感受到家的温暖呢？就是假如说我在外面干活很累，他不要出去跟他朋友在外面吃饭啊、喝酒啊，我感觉他应该陪我跟孩子在一起吃饭。我想要陪你吃饭的时候，你能回来呀？那你想陪我？你也在外面干活忙吗？裘女士，你希望改变什么？我就是希望他能够回来工作，我跟他一起工作，然后让他搁家跟我一起带孩子，因为现在这孩子叛逆期了，我一个人我带不了。你们2个人一起工作，1个月挣多少钱你满意？就算我们2个挣1万块钱，也比他自己一个人在外边挣1万块钱强。假如你们俩人一起只能挣到5000块钱，行吗？那个不能。你在你们县城找过工作吗？找过。什么样的工作？因为我中午要带孩子嘛，找了一个钟点工嘛，1个月就800块钱。就是1个月800。对，早上的时候我必须把孩子送到学校。好，没事，你不用说了。你帮他找过工作吗？月薪能过万的。我没帮他找过工作。那你为什么不帮找他？既然你想让他回来，找到工作啊，至少去帮他先了解了解你们小县城的工作的行情啊。我那个一直我就希望他回来，就是自己开个门店，因为他妹妹是做这行业的，我就想跟他一起开个门店。现在如果你让他回到你们所在的这个镇，那你们的收入或者说你们的生活水平就要下降，这个事实你能接受得了吗？我能接受，平时我也不咋，只要是能供上孩子花就行。如果供不上呢？我没想过。所以你要想啊，你的问题就在于张嘴就来，想当然啊。你们俩今天来是还想在一起过的，对吧？是。他不回来，我就不考虑这段婚姻了。我现在我感觉我就坚持不下去了。原来你今天来这儿是要离婚的是吗？是。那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知道怎么办了。来，我们先来听听我们其他的2对嘉宾，你们听完他们的故事有什么感想吗？他们跟我们截然不同，差很多，差到哪儿了？你应该真的你好好听人说，一会儿我再给你说他咋回事。哎，好，差太多，一个天上一个地狱。所以说，我想说的是啥呢？都到地狱了。女人在家带孩子固然不容易，你也不容易。你现在最应该做的是啥？不是说咱们孩子就得由老人来带着。我认为，想让自个儿老公就是踏实的在外头那个挣钱，就是要把你婆媳关系搞好。我跟我婆婆，我告诉你，我跟我婆婆把我当姑娘，就是我俩要干仗了，我婆婆跟我说去吧，起诉离婚吧。白跟他过了，他亲妈跟我说。妈呀，这儿子得混到啥程度啊？所以说，我想说的是啥呢？是关系不是说你想象中那么糟糕，说这个婆婆就不行。我认为没有捂不热的，找自身原因。这同样是女人，同样是儿媳妇儿，你看人家跟婆婆处的关系那么好，婆婆都能向着她，那这儿子到底做啥事儿了？待会儿聊你们的故事，您说说您怎么看他们2位啊？我比较支持这位女士，因为啊。长时间分的话似的，慢慢矛盾肯定是越来越多。2个人在一起，心往一处想，劲往一块用，然后呢，一起呢为这个家努力。
我已经迫不及待想听他俩的故事了。还没到俩人说的时候呢，就吵起来了。他俩特别有意思，俩人分别站不同的人，然后站不同的观点，所以就能看出来他俩之间的矛盾可能多多少少也有一点关系哈。谢谢二位，他们的倒影。对，谢谢二位的分享啊！待会儿我们听听你们的故事啊。来，我们听一下小涛和小齐的。我觉得大哥的话确实也挺辛苦的，我希望这个姐姐呢也能多理解大哥一些吧，就是两个人互相包容才能长久嘛。我觉得两个人很多怨气在那里，却缺少那种善意。我感觉两个人如果说能心平气和的慢慢的去相处的话，我感觉会更好。我们可能调解啊，得往前推进一步。我问几个问题吧，你承不承认你丈夫赚钱养家？你承认吗？我不管你满不满意，他干没干？承认。承认。你承不承认在老家，你丈夫每个月给你上交8、9千块钱，你的收入已经比乡亲们70%以上收入高了，你承认吗？承认。然后你站在这儿说，我今儿来，他要是不听话，我就再跟他离婚，这是您刚才说的吧？是啊。那我就给您一个建议，特别简短，2字儿，别闹。我的建议就是分阶段，既然你现阶段想要钱，这个钱能够支撑你们孩子的养育费用、教育费用以及未来的养老费用，您是不是心里也这么想的？对吧？得要有一个固定存款。是。那我觉得就让他出去先干一段时间。那另外对于你来讲，真的得量力而行，不是所有的孩子可能都补习补得出来的。如果一个家不能量力而行的话，这个家早晚败掉。如果你真的想让他回来，你去评估一下这个市场现在你们能收入多少，而不要我们很任性的就讲他回来赚多少都行，少赚点也行。我知道两个恋人是需要在一起的，但是你要看时候嘛。这个时候必须是这个男人撑开家的时候，你把他往身边拽，你们所有东西、所有生活质量都会下降的。那接下来他回来之后，他再没有好的工作，他再回去还能回得去吗？不要太冲动。大哥，你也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在他讲话的时候，你帮他把这个话给他录下来。你回头在他不讲的时候，在他脾气好的时候，你给他听听，不怕吵架，让他知道自己是多么的咄咄逼人，连个标点符号都不加了，就很难受，很有压迫感。大哥在外面天天那么辛苦，回家之后还要听你这些噔噔噔噔噔噔这些节奏，听着都心烦。所以就是两个人啊，没有太多的矛盾，都想让家庭更好，但现在就真正的做到一起努力，好不好？裘女士，我就给您一个建议，做个聪明的女人。如果您真的是个聪明的女人的话，你完全可以跟婆婆把关系改善好了之后，婆婆现在可以过来搭把手，帮你做个饭，你出去可以找一份工作，减轻一点你们现在的压力。所以您现在真的，如果您要是想要继续这段婚姻，我觉得您可以先从改善婆媳关系开始。我相信那个关心你的、疼爱你的老公就回来了。因为在我看来，一个常年在外面打工的男人，一个常年在外面打工的老公，能够时常给你打电话问你在干嘛，证明他心里有你。我觉得这个婆婆还是挺好的，她帮你带了这么久的孩子，你不但没有感激，连最基本，她即使不帮你带孩子，逢年过节的，你作为儿媳妇儿也应该去看一下老人家，但你连最基本的没做到。还有一点啊，大哥很辛苦，希望你不要再作了，你要是再作下去，你连现在的生活都没有。说点帮忙的话，你们工地是不是住那个集体宿舍？对，一个屋老哥几个是吧？别人给自己孩子通电话的时候，你在旁边听着吧。有时候也听。是不是你跟你老婆通电话，你跟你女儿通电话，总没有宿舍里那老哥几个通电话那种温馨的感觉？是这样。你听见了吗，裘女士？听见了。人家不是不想好，是被抱怨怕了。我多说一句吧，我觉得既然别人说话挺亲热的，那你不妨学学那几个大哥怎么说话的，你就学学他们怎么跟媳妇儿说话。如果他们打电话过去说，哎，媳妇儿你今儿辛苦吗？媳妇儿你今儿累不累？你也就照着他们话过去跟他们说。另外还有一个，如果嫌手机费贵的话，换广电5G 呗。好，我们接下来有请我们的第二对徐先生和王女士。本期第二对情感嘉宾徐先生，40岁，来自吉林，待业，
王女士，41岁，来自河北，个体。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这段感情中，你最大的遗憾是什么？我最大的遗憾是没有一场婚礼，没有结婚照，甚至都没有得到老人跟亲人的祝福。如果给你一次重新选择的机会，你还会选择他吗？那我肯定会毫不犹豫的去选择他呀。也许会吧，我也很茫然，不知道怎么回答你。您今天的诉求是什么？我耳根子很软，一生气或者是发生点冲突，一哄就好。其实我挺恨自己的，然后我就想看看他还值不值得我这么坚持下去，值不值得我这么付出。和他在一起，我对他的信任是200%，但是他对于我的信任是几乎为0。我就是想让他相信我，难道有这么难吗？您二位结婚多少年呀？我两个在一起11年了，算是17年结婚吧。因为啥呢？因为结婚是，生孩子嘛，生孩子还需要落户口，就这样子才领的结婚证，没有婚礼，也没有婚纱照。那会儿就是他的老人跟我的老人都不同意我俩在一起。我们两个是后到一起的二婚，他是二婚，我也是二婚在一起的，都不容易。那为啥结婚了这么长时间没去补个婚纱照什么的呢？他总在说，咱们有空我一定给你照个婚纱照，总在说。我说赶哪天有时间的话，我带你去，咱俩哪天有时间预约一下。哪天都有时间。你说不用啊？我们先了解一些基本事实啊。刚才您提到说您二位都是二婚，对，就是曾经都有过一段婚姻。对，在上一段婚姻当中都有孩子吗？我有一个儿子。您有一个儿子？我儿子在跟他父亲，还有跟着您的前夫啊。姑娘是跟我们。姑娘是跟你们生活在一起的。是一直跟我们在一起，是这上初一了，因为孩子不好管教嘛，在他妈那儿呢。但是我们现在拿抚养费。去年刚去他妈那儿。去年去的。基本事实了解清楚了，那您二位之间的这个矛盾到底是因为什么呢？我怀疑他呀。你总是怀疑我。你有让我怀疑的资本呢？你别让我怀疑你啊！为什么你能让我做到什么样让你不怀疑我呢？你怎么做我都怀疑你。不，来，咱先说说为啥怀疑他。有一次他喝酒回来，那会儿就是凌晨1点多了，我一直在等，因为他没拿钥匙。上电梯嘛，他喝完酒之后上不了电梯，我给他叫门。叫电梯上来之后，他去那屋睡觉，就睡着之后，我就听见手机叮当一声响，我就拿过来，我手机密码我知道，我拿过来了，我就把手机解开了，我就翻，就聊天的那个语音条，上面说你到家了吗？完了我一看不对呀，头像是个女生，因为你相信第六感嘛，我就感觉就是个女人，而且她就关系绝对不一样，我就以她的口气回了一个还没到家，她没回复我，完了我紧接又回复一条。我说我不想回家，我想去找你。问号，然后你猜他给我回来一条啥啊？你们都想象不到，给我回一条你是谁？完了我说你喝晕了吗？因为我在想啥，这个人是个女人，要么你们就在一起喝酒了，这第一；要么你们就是一直你们在聊天了，告诉他我要回家了，你别给我发消息了也好，怎么样也好，绝对是有这话，不然的话他不能问他呀，你到家了吗？那他怎么能知道在外边呢？然后他问我你是谁？我说你喝晕了吗？我说我是我呀。紧接着一个视频过来了。说实话，那会儿我心虚了。为啥心虚？我想继续试探，我想坐实了。我那会儿其实想一下子给他怼醒，我要问他，但是我忍住了。我寻思我先坐实了，我再找你算账。然后我就拒绝了。拒绝了之后我就发，我说你咋的了？你喝多了吗？完了之后删我好友了。我在家就不加了，10来分钟之后，我又加他好友，跟他说，刚才是我老婆拿我手机给他发的信息，现在我跟他干架呢，就是我出来了，这下他才就是我加他好友发那个信息嘛，这下加上好友了，加上了，给我回一个，你怎么能让他拿你手机呢？你媳妇都是你惯的，说了好多，这一会儿我就绷不住了，我一雷子给他整醒了，我说来这是谁？他懵了。完了就说啊你咋地呀？你怎么地呀？你疑神疑鬼怎么样？我俩就干下来了。是，但是吧，你以我的口气给他发微信的时候，我估计那也是故意气你的。您说句实话，那女的是谁呀？她就是一个业务员，我和她认识吧，是通过我朋友，我们一起认识的。那她那天晚上是不是跟您在一起吃饭？对。之前的聊天记录有吗？看到之前的全删了。全删了。一看就是全删了。
但是我和你保证的，我是不是做到了？你拉黑了，而且现在了我跟他一点联系都没有了。那我问问你，那你为什么今天你还要拿出来说？那行，再说第二件，这个事发生没多久，又是同样的一天晚上喝酒回来了，洗手间去了。然后我那天吧，我是记得我是拿啥去了，我就开门就进去了。我这一进门，我就一瞅，他正在那微信呢聊着呢。但是跟谁聊咱不知道，看不到嘛。正聊着老那啥了，我就一进去，咵嚓一下退出了，大退出来了。我说你干啥呢？他如果说我要是说聊天呢，哥们咋地也都无所谓了。他跟我说我刷视频呢。我说你也没看视频，不是聊天了吗？我说你跟谁聊呢？我就咔咔抢，他那都坐着，他抢不过我呀。他劲儿大呀，转的，最后没咔嚓手机摔碎了，新手机摔碎了，死无对证。那我为啥把手机摔了？当天晚上就是我在外边吃饭的时候。他就一遍一遍的给我发视频，隔一会儿发一个，隔一会儿发一个，一直是你照着你左边，再照着你右边，没有一直是吧？是我左一遍右一遍给你发，是因为你没有接我才给你发，你越不接越给你发，越不接给你发。是后来我接了吧？是接了。我视频接完之后，你知道我朋友他们都是怎么笑我吗？我朋友他们都说你这家教真严呐，你让我在我朋友面前一点面子都没有。那来我问你，而且我到家之后，我的手机是我的手机吧？是你为啥？你想看，你抢过来你就要看呢？你尊重过我吗？我为啥抢过来看？你要是说是你先和我说，那个空还有我问你嘛？我问你的时候你就说完了。就是在男女方面，你对他不信任。对，就是他对我100%信任，我对他是-100%不信任。这是你们现在目前的主要的矛盾之一。还有其他什么呢？我老公属于高不成低不就了，好，我迁就着你，我能挣钱就行，我挣得够花就行。家里边老人，你说孩子的那个抚养费呀，老人呢，这每年老人就是每天我都在买东西，咱不是说在表功啊，我就认为老人，你看我也不用他看孩子，我把你所有人都答复好，你让他自己说，他身边的所有的朋友，他所有的亲人。那现在是谁在养家？你俩？我目前是无业。老师，我给你介绍一下他的现在工作：凌晨4点去钓鱼。然后下午基本上是3点多回来，3点多回来，朋友如果打电话的时候出去吃个烧烤，先喝点中餐的小酒，然后去唱个歌，唱完歌回来再吃个烧烤，凌晨再回来，没准早起吐一起起来又钓鱼去了，这他的工作。再不地第二天打个小麻将去了。这是多久了？这样多久了？17年到现在了。你生完咱们儿子之后，我是不是我说我要买大车，我跟他说了好几次。他就装没听着。对，我就不想让他跑大车。我宁可你不去挣钱在家，为什么呢？你跑大车，车上再拉个别的女人来拉回的，万一在家了呢？天哪！他应该好开心，他现在就是没跑大车，现在就是在家。早上3点钓鱼去。大姐，你给他别裤腰带上得了，真的。所以你不让他跑大车，是担心他车上拉别的女人是吗？对，车上拉个别人的媳妇。那你到底想让他做什么？工作不让他做，大车不让他跑。我就感觉他1分钱不挣，只要他不扯犊子就行。他什么都不干，他还天下就剩扯犊子了。不是不干正事儿，我不扯犊子，我能干嘛去？对呀。来，咱们最后2个人都说一下，今天您来到我们的节目，希望达成什么样的目的？我就希望是，如果说他不改变，哪怕是他现在是我就说他你无所事事，你干点啥？他说了你不给我投资，好，那我也放低身价，我说好，你只要想干啥，给你投点资。他现在又说不知道干点啥，我就感觉现在只要你不改变，那我自个儿能挣钱，我也自个儿能挣孩子，那我带着孩子走就完了，就不跟你这样了。哦，就您已经做好走的准备了，是吧？对，行，您做好走的准备就行了。徐先生呢？我不希望和他分开，因为我能挣钱。就是单纯的冲我儿子，我也不想和他分开，我可以为了他改变。怎么改？但是前提是他得，其实吴老师，相信我，我就想问你们一个，就是我心里现在吧，就是因为我不跟我娘家人。因为不同意我俩在一起，我娘家人就不赞同，就是我有什么事我不跟他们说，因为我是河北人，我嫁到了东北，我身边没有一个就是说我的闺蜜啊或者咋的，我感觉我拿她的事儿跟别人说，别人都还会笑话我，就是说我没有一个发泄的地儿，所以我现在很压抑，我就现在迷茫，我感觉他拿我就是当一个保姆似的，你知道吗？就给我这种感觉。你想寻求一下，问问老师们，你该何去何从？对，是不是我就想到底该不该离开，对吧？对，值得我怎么去改变他呀？我没有方向，我也不知道我对错。好，待会儿呢，让老师给你答案，好吧？好，咱们先听听其他2组嘉宾，你们听完他们的故事，你们有什么感受吗？我觉得婚姻
就应该两个人相互就是信任。哎，你先别说冠冕堂皇的话，我就问你一个感想，你觉得你老公和她老公比起来，谁更好一点？在作风问题上，我老公肯定比他强。然后在外边也没有那种勾三搭四那种迹象。然后就是对我就是还是挺上心的。你老公在外头赚钱吗？赚钱。赚钱给你吗？那给我。你老公扯小牛宝宝吗？没有。行嘞。来，先生。我支持这位大姐，我的观点是这样，不管男人也好，女人也好，对待婚姻必须得忠诚。我只是想跟大哥大姐说一句话吧，就是我想跟大姐说，因为我也作为一个女人嘛，我觉得女人自信的时候是最有魅力的。你想一想，你当初和他在一起，他是怎么追求的你？你那个时候又是怎么对待他？找一找当初时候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呢，你可以反过来让你在意他比他在意你的时候要少一点，可以让他多在意你一点啊。然后呢，我想说大哥的话呢，就是其实女人都是很敏感的，我希望大哥呢能多给大姐一点安全感。其实我总结下来，我就只有8个字想说。你说。真爱老婆，远离怂恿。能做到吗？我才做不到。不是，我现在已经做到了。就是刚才他说的所有的这些事儿，那都是几年之前的事儿了。你现在不出去喝酒吗？是，我现在是出去喝酒，但是像你说的，说是我一整发信息呀，或者是干什么了，出去找不着人了。你说最近这几年有过吗？那没有过，但是没有过吗？没有过，你为啥不说清楚啊？啊？谁知道你到底有没有过？只是我没查到而已。啊，你没查到，你就不敢保证我有没有？那你的意思是，那我没有，我都想有。大哥，您觉得特有理是吗？你这2年还能抓到我的把柄吗？我没有把柄给你抓了吧？我无非就是喝个酒、钓个鱼，不顾家，拿点钱，在外面不接你电话而已。我没有做出什么丧尽天良的事儿，所以你凭什么说我？对，今天我等会儿你别说话，是不是？就这意思对吗？可是你作为一个孩子的父亲，你没有陪伴孩子的成长，你说你想给孩子一个家，什么家？空壳吗？你陪你7岁的儿子跑过多少次步？陪他骑过车吗？你带他遛过弯吗？陪他打过篮球吗？你做过吗？你在这叫嚣什么叫嚣？所以您没有资格。同样，我想对您说，妈味儿太浓了。溺爱底下没有孝子，同样溺爱底下也没有好丈夫。如果这2年他的确没有在外面去花天酒地，那不是应该您跟他更好的应该想想，哎，你怎么陪孩子呀？您不应该跟他商量这个事吗？您天天盯他，您还有时间把孩子给培养好吗？所以如果您真不想跟他过了，您大胆的撒手吧。我还有就是我就想请求2位男老师，我就感觉我这个观点没有错，想让你们给他灌输一下。他就始终认为一个男人在外说有女人缘来，他感觉很正常，特别正常。我是做错了，但是我没有抛弃你，我没有说因为外头的女人我跟你离婚，他就认为这对的。说的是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我说的是去年的事儿。最近这几年有过吗？你还说去年5月份啊？没人给你发信息吗？谁给我发信息了？你把这话说清楚了。咱们俩的离婚证是儿子9月1号升学我才拿回来的。21年起诉离婚的，我把那个户口本还有结婚证全部放在律师那儿了，就是因为21年那会儿，21年5月份我就发现他原先联系那女人给他发信息了，他也给人回了，然后我就从那又开始怀疑他。我跟大哥说一句啊，大哥，其实你看，情可以断，婚可以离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不能有你的滥情，让你的爱人可能沦为别人的笑柄。很庆幸。从21年之后，22年到现在，您没有再去做这件事情。我也希望你们拿回结婚证之后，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之前的事情，大姐可以过往不究，但是大姐她提着一根弦儿，这是没毛病吧，大哥？因为之前她受过痛苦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的女人你要好好爱护。有空的时候，你们一起逛逛街，牵牵手。把那些钓鱼的时间啊，如果你老婆愿意陪着你钓，老婆咱俩一起钓个鱼。你看过我平常钓鱼的乐趣，包括我跟朋友出去喝酒了，可以我带着我老婆，让她慢慢融入你的生活，你也融入她的生活，你们过成像一家人的生活，这才是接下来的重点。让孩子也能感受到父母双方同时的爱，
然后回家也不用对峙了，哪一年的，不用对峙今天在台上说什么不说什么了，不重要了。今天过去之后全部翻篇，重新往前看，好不好？好。这段话说给大哥听啊，但是虽然我知道这段话说完其实没什么用，因为一个人的三观是掰不过来的。对，女士你听到了吗？一个人的三观是掰不过来的，但是我只是把这一段话阐述给大哥听一下。婚姻是激情消退后的一茶一饭，忠诚是婚姻的本质。就是两个人的世界很精彩，一个人的生活很丰富，但是你既然选择走进婚姻，您就不能惦记墙外的芬芳。您如果选择了墙外的芬芳，就不要惦记屋内的热汤。虽然可能在您的世界当中，在您的朋友当中，你们觉得家里红旗不倒，外面彩旗飘飘，这是一个男人的资本。但是这不是对婚姻的交代，这不是正常的三观，这不是这个社会、这个道德、法治所允许的事情，对吧？好，话点到这儿为止。跟王女士说的是，您今天在这儿犹豫啊，其实都没这个必要。想要让您相信这个男人是不可能的，这辈子你也没有办法相信他。累的不是他，累的是你自己。你每天跟一个自己不相信的男人在一起，他做什么事儿在你眼里都是被怀疑的那个线头。所以您只要想一点，你还要继续这样疑神疑鬼的生活吗？你还要继续这样给别人当老妈子吗？你还要继续这样自卑下去吗？如果自卑，就改变自己。你觉得自己哪儿不好，我去改变调整。当你有一天光鲜艳丽的时候，你觉得你还有那个心思去担心他怎么样吗？您口口声声说我一河北媳妇嫁到东北，我在这儿举目无亲，我委屈呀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能做到这样，你还这么做，别这样。人呢，做自己该做的，放弃自己把控不住的，这才是一个自如的生活状态。这大哥啊，咱不能混不吝。我告诉您，做好情绪价值。你只要在你的婚姻关系当中做好情绪价值，你身边这个妻子就没这么苦了。就是这个大姐，她来回来去的要证明她有多么的不负责任，多么没有上进心，多么的不忠诚，还不离开他，还在这纠结，我就觉得很可笑。然后你痛并快乐着。所以到今天这一步，你所有的所承受的痛苦，就是你自己选择的，对吧？我们也说了这么多了，我相信你心中应该有一点答案了吧？对。接下来的时间，咱们听听别人的故事，你们坐那儿好好思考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有请第三组嘉宾小涛和小齐，欢迎你们二位。本期第三对情感嘉宾，小涛27岁，来自甘肃，销售；小齐28岁，来自辽宁，销售。那么今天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认为你们感情中的绊脚石是什么？异地就是异地，没别的。前任就是他那个前任。对方在你心中是什么样的？他的优点就是挺幽默阳光的，但是缺点就是挺琢磨不透的，不知道他到底咋想的，也不知道他到底喜不喜欢我。他比较自主独立，但缺点就是太自主独立了，很多地方不跟我妥协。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？那肯定是复合呀，希望他跟我能冰释前嫌，跟我回上海吧。今天就是想跟他做个了断吧，行就行，不行就各过各的吧。啊，这你俩现在是什么关系啊？就是不清不楚的关系。不清不楚的关系。说分也没分嘛，说男女朋友吧，现在咱俩都分手了，你忘了？那没分，那当然我也没答应你。我当时说了分手了。男生，你手上拿的这是什么呀？那麻花，他不喜欢吃吗？那我寻思来天津了嘛，我这买了麻花，完了我自己做了个花束，我想表达一下我的诚意，而我寻思让他原谅我。天津特色的浪漫，收了代表原谅喽。但是我还不想原谅他，因为我今天来的事儿，我觉得还没解决，所以我想请工作人员帮我拿一下。那行，这花就我们先帮你保管着哈。你们俩分手多长时间了？分手差不多半年多了。
半年多不算分手啊，但是我也没答应呢。我当时说了，你出了这个门，那你就是咱俩分手了。他头都不回就走了。当时我没听见呢，我那是理由吗？我觉得你听见了，我觉得他听见了。但这半年你们俩分手的状态是有联系呢，还是说完全没联系？就是他一直找我，没事就问问我呀，怎么样的，就天天没事就给我发信息呀。你回了吗？有的时候心情好的时候，我就回他2句。也回信息了，因为毕竟咱俩3年的感情了，也不是说断就能断的吧。我先说一下咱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吧。我是2020年那个时候，我和我前任分手了，就是他做了一些对不起我的事儿，然后咱俩分手了。然后我就去上海的一个酒吧，正好他是调酒师。然后呢，我就觉得他当时挺幽默风趣的，我就觉得，哎，这小哥哥长得挺帅的，也挺幽默的。然后当时我就去跟他搭讪，就是后来知道他也在沈阳工作过嘛，然后就要了个微信，就这样，咱俩就在一起了。男生说你俩最大的问题是因为异地，然后你说你俩最大的问题是因为他前女友。就是前任是我的一个心结，然后现在的一个问题呢，异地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分歧吧。那咱先说前任吧。因为他有一个处了5年的女朋友，就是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呢，他也跟我说过，因为他跟他女朋友非常好，他平常就是跟他女朋友在一起的时候，什么家务活都没有让他女朋友做过，都是他自己在做，就把他女朋友惯得非常好，包括他女朋友的生病啊啥都是他来照顾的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他跟我说的呀。你跟你现在女朋友说你前任把照顾那么好，这个事儿吧，就是他跟我说了，我其实觉得他也是挺有情有义的吧，然后再加上他对他女朋友这么好，我觉得他以后也会对我很好。然后后来呢，是怎么有的这个前任的事儿呢？就咱俩刚在一起的时候，他特别好，每天一个语音，每天一个电话，哎，天天的咱俩如胶似漆的，就是热恋嘛。就是2个月之后，我每天给他打电话，他就说：“哎呀，忙，我这边工作呢，啊，我忙。”然后有一天我就打电话，他们老板接的电话，然后我说我找小涛，他说你是小涛什么人呢？我是他朋友。然后那个老板说啊，那他跟他女朋友出去了，跟他有个女孩来找他，哭哭啼啼的。然后呢，他就跟那个女孩。哎，就出去了。然后晚上我就给他打电话，我说今天你干啥了？他说我在店里加班呢。我说你再说一遍。他说啊，对呀，我在店里加班呢。我说今天找你那女孩是谁？然后他看他瞒不住了，然后他就跟我说是他前任啊，生病了怎么的来找他。那不是没想好怎么跟你说的吗？那时候还我那前女友吧，他们家给他介绍一个，然后他结婚了后面离婚了，完在家身体有病，又自己来的上海，但无依无靠的，那只能来找我呀。我就当一个朋友去帮助的他。我不相信你俩还有纯友谊。我插一个问题啊，你方便说你和前女友是为什么分的手吗？那时候他们家里不同意，然后后面实在拗不过他们家里就分手了。哦，分手是非我所愿，是因为家里的人的反对，然后他跟你分手之后就马上结婚了。对，分手他们家就直接介绍个相亲对象，然后那男的挺有钱的，他们家也挺相中的，完那女的没办法啊，结了呀。她说她老公嫌弃她有病，然后就是后来就跟她离婚了，她无依无靠来上海就找他了。第一次我可以很大度，我说啊，我知道你这个事儿，我也可以理解你，我可以原谅你，但是没想到他还有第2次。第2次是什么？第2次就是他来沈阳找我，那时候我就是挺生气的嘛。他说他因为我把工作辞了，飞到沈阳来找我，也跟我做保证说啊，你放心啊，这边的话我跟他的话没有什么联系了啊，这边的话你可以放心，我对你怎么样啊，咱俩在一起好好的。我说行，我说第一次我原谅你。正好咱俩那天在逛街的时候，结果他接了个电话，我看到那电话上呢就是一个女生的名字，我当即我就让他，我说你把外放给我打开。他没办法，看事情兜不住了，他就把外放给我开了。然后当时那个女生她就说了，哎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这边衣服都给你洗好了，我这边一会儿去看病，你陪不陪我呀？当时我就炸了，我说什么情况？那天当天就是他不是先来我们店里找的我嘛，就整完我以后呢，那天我给他安排了酒店，然后我就回去住的我自己的房子，他也知道的，晚上打视频的也看到了。然后后面嘛，就是我走的时候，我就说你暂时也没有房间，你在上海这边天天住酒店，那也住不起呀。我说一天得多少钱？关你啥事儿啊？对呀，关你啥事儿啊？就那时候他来投奔我，我想着帮他省点钱嘛。你这句话说的是，你知道他来投奔你，也就是他把你当做他唯一的依靠，你还为他安排住处。我问个问题，他如果那会儿知道你有女朋友的话，他还会住你家吗？那时候刚开始不知道。他为什么不知道？
你没跟他说吗？他刚开始不是来我们店里找我吗？但是我没跟他讲。你为啥没跟他讲？你可以不跟他讲，但你为啥没跟你前女友讲？没有说想到这点儿，但是后面嘛，就是我就赶紧给他讲清楚了。我说是曝光之后，你才跟你前女友说我有女朋友了，因为当时我让他开视频了嘛，我跟他女朋友对话了。我说你为什么要住我男朋友家？他说啊我没有。他说我跟小涛真的没什么啊。然后那个你别误会啊，这边的话我只是没有地方去，我暂住他家了。我特别烦这种前任，嘴上说着别误会，做的全是你不得不误会的事儿。是啊，对啊，这就特别没劲。说一套做一套，茶里茶气的。当时我就说，我说你现在立刻离开我对象家。然后他就立马搬走了。然后搬到他对门去了。那不当时也不知道啊。哎，你们俩住对门这么长时间，你告诉我不知道？那你也知道我上班的点儿啊，对不对？下午4、5点才上班，晚上凌晨2、3点下班。不是他为什么他就必须要搬到离你那么近的地方呢？全上海那么大。不是刚开始我也不知道啊。那什么时候知道的？那事情都过了半年多了。那时候就是我有一天我生病，我发了一朋友圈，然后他就半夜8、9点就过来敲我家门。那时候不是挺晚的了吗？那旁边邻居啥的都出来看什么情况，完了在群里面也问我你家什么情况？怎么半夜有个女生敲我家门？我说啊前女友，我也给他打开了，然后他让他进去了。第二天早上，因为我看到他发这个朋友圈了嘛，第二天我就立马跟老板请了假，我合计我飞上海去看他，然后给他一个惊喜。第二天我就飞到他家门口了，我就敲门，然后我就看到他家，因为他家是那种复式嘛，就是进门然后2楼有个楼梯。我说这不对呀，我说这空气中怎么还有一股香味呢？他说没有，他说我刚洗完澡。我说你洗澡了吗？然后我就上2楼了，我就把柜子打开了，那个他前女友就从柜子里出来了。这个事情不是这样的，是因为那个我前女友她第二天不是也来了吗？来了之后她就来收拾卫生，然后呢我在楼上我发烧我躺着呢，那我没招啊，我说那你收拾吧，我就上楼去了。上楼没多久她来了敲门，那我前女友她也不敢开，我就下去开了，我开了一看，哎是她，敷衍了一下，我就把她先关门外边了，关门外边你上去先躲一躲吧。就是发生了这件事之后，我当时我就很气愤，我说第一次我原谅你了，第二次你给我写保证书了，而且答应的那么好，让他从你家搬出去了，第3次没想到还有这样，我说我累了，所以我当时拉着行李我就走了，我说你们俩自己过自己的吧。现在分开就是因为当时那件事情导致的吗？不是，当时后来又发生一件事，我俩又和好了一段时间，那个时候正好赶上我家人生病嘛，挺无助的，正好呢他也是不知道从哪儿知道了我家里这个事儿，就从上海又辞了工作来陪我，帮我忙上忙下。旁边有好多我眼线的，那我知道了，我第一时间就赶过去了。然后呢，他就是帮完我家里人之后呢，我就说那就是暂时别回上海了，怕到时候不安全啥的，我就让他在沈阳先住下来了，就是找个离我家比较近的地方。然后就是毕竟我这个人也是挺纠结的一个人，毕竟那么长时间的感情了，不是说断就能断的。但是那个时候就一直不想原谅他，心里有这个结，就包括我现在也有这个结。那请问您和您的前女友现在处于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呢？那都被我送走了，就是删除拉黑，然后说送回老家了，但是我也不知道送回老家的。没有，我送到机场。你还给送到机场啊？好人做到底嘛。行吧，你们俩最后分手的原因到底是因为啥呀？就是因为当时天天在家打游戏，就是后来我都看不下去了，我说你出去找个工作，他不出去，那工资太低了呀。然后后来我说行，我说你不出去找工作，那你就回上海吧，咱俩就分手吧。然后呢，他也二话不说，拎着包就回上海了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以为咱俩这就分手了呗。然后那段时间啊，找我复合呀，怎么样的？我说我俩现在啥关系？他说男女朋友啊。我说我跟你说我都分手了，但是他说我没有分手，怎么样的。然后他非得要来这儿，然后说要那个解决一下。我说去就去呗，那就解决一下呗。我之前的心结我还没有完全打开，然后现在又是异地这个事儿，他想让我去上海陪他，我呢想让他来沈阳陪我，因为都已经发生那些事儿了。如果说他要是不来的话，我就是还是会担心他和别的女生搞暧昧，因为他很招人稀罕的，就是他很能逗小姑娘开心的。那我也没沾花惹草啊。现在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了，所以我就希望各位老师给我个建议吧。来吧，我们先听听这个前辈们的意见啊。我觉得我还是不喜欢那个异地，因为我自己自身体会过了，两地分居这种就是说辛苦，所以我不建议就是异地能那个在一起。
我就认为没有信任的话，他俩就没有必要在一起。哎，好，说的特别对。不要管前任了，我觉得前任都是一个幌子，最重要的是你们俩心都没有踏实下来。而对于男生来讲，你所有的照顾体贴，还有对别人的好，在我看来全是虚的。我可以去做饭，我可以给你无限的关心，但是我不给你承诺啊，我没有办法给你承诺。你真的爱你前女友吗？你也不爱她呀。前任都回来找你了，都给你做饭了，都会给你打扫卫生了，你不要说对他没感情，你一定有感情，但是你为什么没跟他继续在一起呢？你对谁你都没有想过真正的要停留下来，你还想过你想过的单身的生活，所以不要给自己找束缚了，你不如分开吧。最好的前任就是老死不相往来，你的前任就是我最烦的那种前任，都已经嫁人了，离了婚了，过得不幸福了，翻回来头又想起你了。我也烦，你也烦，但是你做的举动并不烦。你的前任是我最烦的一种前任，你就是我最烦的一种现任，就是对前任念念不忘，不主动，不拒绝，不负责。当我听到你还把他送到机场送走之后，我心彻底凉了。姑娘，我要是你的话，我听到这句话，我掉头就走，我100%不跟这个男人在一起。他根本没把你放在心上。他最在意的是自己男人的这个形象，我是否能够在前任那儿做一个好前任，我是否能够在现任这儿博得一个好感。所以他做的动作都是两面的，这面要让前任继续怀念他，给他留足了怀念我的空间，让他继续后悔。你看，你当时不应该跟我分手，谁让你去结婚的？继续来怀念我。这面对你是什么？我是一个有情有义的男人啊。我对前任都能这样，我对你更不会差呀。姑娘，恰恰错了，他对前任这样就是对你最大的伤害，你想明白了。咱们考虑一下可行性啊，你们两个要真是想开始异地恋的话，起码呢你得学会2种能力。可以异地恋，就是有2种能力。第一种能力就是记着，每一次你去上海找他之前，航班一定要报给他，我几点落地，我是在虹桥落地呀，还是在浦东落地？打车到你的出租屋大概需要多长时间？一定要告诉他时间，确切时间，养成习惯。而且呢，如果航班延误，第一时间通知他。这个习惯可以避免很多潜在的尴尬。巴巴的上门去看人家，没告诉人航班号吧？没跟人家说几点到吧？开个门吓你一跳。所以你这一定要养成好习惯啊。然后呢，就是1次可以原谅，2次可以忍了，3次站这儿还纠结，你快被训练出来了。5次、6次、7次之后，你就心如止水。你知道他为什么一定会追你吗？因为他发现已经训练3次了。你要知道，训练这么一个人吧，训练成本挺高的。所以你快训练出来了，这个人家轻易不会撒手的。我觉得从你抱上一堆麻花上来，我就觉得你是一个表演型人格，就是老是想让人觉得自己特别完美，想展现一种什么样的状态给别人。这个姑娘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那一刹那第1次我就转身离开了，不会有1、2、3又来来回回的。所以接下来的时间呢，姑娘考虑一下到底要不要收那束花。同样我们在座2对夫妻也考虑一下，你们接下来到底该如何选择，好吗？好，接下来的时间交给你们，请回到门后。今天的第1对的嘉宾，几位老师，你们怎么看？会出来的。妻子要求他回来，一定会出来的。会出来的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共同来期待一下结果，请开门。我就给女生建议吧，再等他3年吧。异地的确很难，但是能够把家经营得更好，有更多的储存的资金，可能才是你更想过的日子。刚刚我第一次看到你笑，你笑得挺好看的，所以就是要给你老公信心，把这个家支撑下去，相互之间好好扶持啊。我想跟我老婆说，你的一生我只接一程，这一程就是余生。老婆，我爱你。哇！今天特别感谢各位老师，谢谢。希望你们好好的啊，加油，再见，再见。
过年要回家哦。好的，对，把婆媳关系好好处理一下吧。好的，谢谢。哎，再见啊，好嘞，再见。接下来我们要迎接我们第2对嘉宾他们的结果了，来吧，我们一起揭晓结果。要离吗？今天这个女生可能是真的想透了一点，就是她可能明白自己要什么了。这对她来说是一个痛苦的决定，但也是一个好的开始。我觉得对男生来讲才是一个好的警示。人生不能撒谎了，对家庭该负责任得负责任。是的，忠诚一定是底线的。来，我们来揭晓我们今天的第3组嘉宾的结果。同样也是要提醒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我们节目的官方的报名热线呢是0223606301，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打电话报名。记住哦，我们不收取任何的报名费，小心受骗。来，我们一起来看第3组嘉宾的结果。3、2、1，请开门。好了，不管怎么样，希望他们今天在我们节目的舞台上收获到了他们想要的东西，祝福他们吧。我们下期《爱情保卫战》再见。